念念相续啊，所以无有疲厌啊。我们说这个普贤十大愿王啊，它都是真的叫做什么无限的。它给我们修行这个十大愿王的感觉就是它非常广，然后真的是叫做无限的啊。那这个呢，就是说我们在修行的时候呢，除了是我刚才讲的念念相续无有间断嘛，对不对？然后生以意业无有疲厌啊，无有疲厌呢，这里举一个例子呢，就是说我们说像树木哦，树木的长大啊，树木长大，只要有水有这个二氧化碳，有太阳的话，有阳光的话，它就可以长大了。那它长大的话呢，它真的是每天都是在吸收这些阳光、水分跟这个二氧化碳，然后它就可以长。长的时候呢，就由它的那个什么树，我们说树的那个圈来代表它的生命，对不对？它就是不断的扩大，不断的扩大。然后甚至呢，树木虽然它经过了四季也好，春夏秋冬，到了冬天时候呢，有一些树木呢还是蛮茁壮的，还是可以继续生长的。这就是表示呢，它不怕这些外境的一个影响但是我们人呢，有时候真的是我们说现在一旦天气热一点都不行了，不要讲狂风暴雨。天气热一点呢，都受不了了，都很大影响。甚至只要烟霾一来的话呢，可能也受不了了，对不对？这些有时候外境的一些小小事情呢，我们就觉得很辛苦了。但是呢，我们要知道，修行上在修行的道路上你假如没有遇到困难，没有遇到障碍是不会成长的。甚至松安禅师常讲 ，good situation is bad situation。Bad situation is good situation， 就是这样子。OK， 所以在座各位，只要你一直在 comfort zone 里面太过舒服的小心。OK，this is good situation is bad situation。OK， 好。那么今天呢，因为我们要跟大家讲两个大愿今天除了称赞如来呢，接下去呢，我们是要讲广修供养广修供养。好。那现在就进入了第三大愿广修供养，大家读一下经文。复是善男子，言广修供养者，所有净法界、虚空界、十方三世一切佛刹及微尘众，一各有一切世间及微尘数佛，一佛所，种种菩萨海会围绕，我以不现心愿力故，其身心解现前世见，其以上妙诸供养具，而为供养。好，那么谈到这个广修供养的这个部分呢，我们说在这个十大愿王里面最重要的时候，它就是要不断的扩大，心量的一个扩大。所以开始的时候，我们说一亿佛所皆有无数佛然后这个无数佛的国土里面，一亿佛所呢又有菩萨海会围绕，对不对？当然就是外在圈了，对不对？到了这个第三广修供养的时候，它就出现了什么？它不止菩萨海会围绕，它在一亿佛所，种种菩萨海会围绕了，又在扩大了种种菩萨。那假如是说，在我们现在回到我们这个世间这样子来看的话，我们这些海会云来集的人大家一起向要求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的这个境界的人呢，大家在一起的不只是我们这一些人而已，还加了什么呢？种种菩萨，就是其他的族群，都是属于来成就我们的菩萨。所以这个怎么样？又把那个范围再扩大。所以扩大的这个时候呢，我们修的时候还要广修供养所以呢，它从第一大愿到第二大愿扩大，然后第二大愿到第三大愿呢，再继续的扩大。OK， 好。那么我们现在讲供养，供养是什么意思呢？其实供养就是培养自信、善根、福德和智慧然后呢，供养的这个原则呢是随分
随力而随缘，这个大家都会明白。那在经文上讲的这个上庙呢，是一个很真诚的意思啊。那再提到呢，供养祭，有没有？刚才你看为经典，最后一句有没有？系以上庙诸供养祭而为供养。好，那现在呢，我们再来看一下我们说供养啊，一般上我们常讲的，只听到供养佛、供养法、供养僧，好像只有供养三宝而已，是吗？不止，凡是我们的师长、我们的父母呢，这些呢都可以称为供养。比我们就是长辈的，我们对上的呢，有亲近的这种善知识的话呢，都可以称为供养。那最主要呢是要培养我们的自信、善根、福德跟智慧。好，那我们说供养的时候呢，一定要以真诚的心意来供养。那么这个真诚这个真诚我举一个例子，因为我们在我们行愿茶会里面的这个普贤10大业团班我们是要写新的报告的。最近呢，有人在上这个广修供养的时候呢，他就写出他的新的报告他就说，虽然知道我们供养是要以上庙真诚心供养，他说呢，他往往每次带着父母亲去吃饭的时候都是选比较便宜的餐馆去吃饭。这些事情会发生的，也是很正常的那为什么呢？就是他提不起一种很真诚的供养真诚的那个心上庙心呢，来供养他的父母亲。所以呢，他就以这样的一种心态。那么这种心态呢，就是你说这种心态呢，就是缺乏一种真诚，不够真诚。在座的各位，假如是说你这是对一个人比较恭敬的话，或者对父母亲的话，你们会这样子做吗？你们带过父母亲去吃饭的时候，会有这样的心态吗？不会的当然是很难说，每个人会不一样所以呢，有钱就问，有钱就问，他的能力是能力没有错，但是就是说，你带去的时候，你这个是说他有能力的时候，他就去计较这个东西你当然你没有能力的话，你父母亲不会怎么样怪你，对不对？那你都是，就算是说你不一定是带去好的餐，但是你带去好吃的地方，不一定是好吃的地方都是对的，就是可以自己煮，对不对当然这是更好更诚意，是不是？这一有信心吗？对不对？是，这也是一个很好主意。其实我觉得做父母亲的我跟安佩说只要孩子能够煮一餐给你吃就算不好吃，也是觉得最好吃。好的，对，因为我觉得这个是一种心意，是一种心意的所以父母亲是最高兴的了，他不在意那个食物好不好吃，而是那一颗心。所以这就是说，我们在做这些供养的事情的时候，真的最主要就是什么？诚意很真诚好，那么再谈到这样子的一个供养祭呢，供养祭是个媒介。比如说供养祭是属于什么？香花灯烛果我们现在是说供养佛的这些东西供养佛的那有时候就说每一天大家都有供养佛像吗？在家里有供养佛像吗？有，你们佛像坐在那边，那你们拿什么供养它嘞？香。有供养清水吗？有。供养清水，每天。大日子初一15。有时候初一15又忘记了
随时一定会有哈。那可能鲜花水果，这是很普遍的，对不对？所以像这个呢，那一杯水，它是一个媒介。比方说你们有供养水的，你觉得当你在供养水的时候，那时候你的心是念什么？求平安。OK， 还有吗？水怎么求平安？没有，就是。我喝下去。没有，也可以。你供养佛之后喝下去，然后求健康。没有，我想我只是讲，在拜香这样子哦。啊，对。也跟我一样的讲，好像拜香要求家人平安啊，求自己身体健康，求家人爸爸妈妈身体健康，这样的这样的拜法。所以你就是以水来代替香啊，这样比较环保一点啊。我每一个都是用这样子的方式啊。对每尊佛菩萨都是这样。因为我的神像是因为我的观音还有其他神仙一起的，然后菩萨是最高的在上面，然后我们一起就一起供。好，那我们讲说这些花是供养祭，其实我们也常常讲在佛前供花，来世庄严，有没有？你们相信吗？没有听过啊？有吗？很多人听过吗？对不对？是。一般上呢，都会有这样子的一个说法所以我们有时候看到很多美女都喜欢买花去寺庙供佛。那这个真的是如此吗？我觉得说，从心境来看，是从心境来看的。因为花它这个供养祭它有它的代表性。因为花是人家看了花心会生欢喜。就是说，我自己在买花的时候，我对那个花我就起了欢喜心，然后起了恭敬心，所以我就去供养佛。这个心情好的时候，当然会影响嘛，会影响比如说长相等等。那甚至呢，你把花供佛在道场，人家来拜佛呢，其他人看到花也会起欢喜心。所以我从这样的一个角度来看呢，我觉得说，供花确实是会让大家长得相貌庄严，你要从这里去看，然后也要从这样子的一个心，因为等一下我们谈到供养祭的时候呢，还要加上法供养的那个祭足圆满是有这样的一个功德。OK， 好，那么当然呢，另外一个呢，我们在佛教界常讲的，用鲜花供养佛呢，另外一个代表呢，就是说花是无常的，花开花谢，它无常变化很快，很快，所以呢。这些无常的也是一个教义。你知道，我们假如是常常有供花在佛前你会发现一件事情：花长开着的时候呢，供佛的时候是最漂亮的、最美的、最喜欢的。你放了3天、5天、1个星期，那些花瓣掉去了，掉去没关系那个花瓶里面水很臭的。那时候心情如何？每次要换花水就很讨厌，对不对？是不是？那个心就很不舒服。开始你供花的时候你是很美的，心情很欢喜的，但是1个星期过后，那个花就给你升起了一个讨厌的心了。其实呢，这个是表达什么？从花谢的无常，也看到我们的心境呢，常常受外境影响。所以我们也当着这样子的一个供花呢，来修炼自己。供的时候是这样的心情，结束的时候要去换花水的时候呢，能不能够平等心的接受这个无常的变化，甚至那个花水的臭味能不能够接受？这是很好的修行。所以我们说花为什么它是一个什么？它是一个供养祭，它是一个媒介。通过这样的一个媒介呢，最终看为自己那一颗心。所以这是在广修供养我们要注意的那我们说，恭敬心呢是非常非常重要的。有一次呢，我们办了一个我师父
我们每一年呢我有师父在他往生的那个日子呢做追思会。那追思会的时候呢，当天我们有一个有一个小的比较晚辈的我的我师兄的一个徒弟他就负责摆水果。那他负责摆水果，完了我刚好是负责追思会的整个仪式。结果我就去检查现场看一下，结果我看到了那些水果的时候呢，我就真的是被吓到了。怎么样呢？那个黄梨已经叫做，你看起来它就已经是不新鲜了，不新鲜就开始皮要皱了，叶子呢也枯了，枯了一点点，黄梨是这样子，然后呢，你看到那些葡萄呢，也是，你一看你就知道它是不新鲜的，那他就把这样的水果供上去，我看你就觉得怎么可以这样子呢？然后我就把他叫过来，我说为什么你今天是摆这样的水果上去的？因为我们今天是整个追思会100多个人要来祭拜的那你今天呢是准备这些水果的，怎么是以这样子的水果供上去呢？结果他给我这个答案呢？因为我们是追思会之前是打佛七7天，那因为他买水果就一起买一起买很多呢，共7天用。结果追思会是第7天，结果他的水果呢到最后就已经是不新鲜，不新鲜之后呢，他还是摆上去，他就有这样的一个理由。那我说不行，这个呢就是说我们的心很随便，你没有想到说今天这个追思会就是要来要来追思我师父的，他称为师公。那这个呢是要很虔诚恭敬的心很虔诚恭敬的心的时候呢，我们怎么样去表达？有时候就是可以至少通过这样的供养祭水果是一个供养祭来的，是一个媒介，它是一个媒介。那你今天很真诚供养说，这个媒介不会是这样，除非我们今天就是随便的心，觉得没有关系水果剩下你不用又浪费又怎么样，那你就把它摆上去，那个心态是不一样的所以我们说，在这个广修供养里面呢，很重要的，你可以通过你的供养祭呢，去回看自己的一颗心，是不是很真诚的一颗心？好，讲到这里的时候呢，我看看，等一下再接下去再教怎么样呢，在日常生活中来以供养呢填满我们的生活空间OK 好，接下去好，大家再把经念一遍。花云、漫云、天音乐云、天伞盖云、天衣浮云、天种种香、涂香、烧香、墨香、如是等云，一一亮如须弥山王，燃种种灯，酥灯、油灯、诸香油灯，一一灯柱如须弥山，一一灯流如大海水，以如是等诸供养具，常为供养。好，这边呢，在这个经典上呢，会谈到这些花香花云这些漫云呢，这些天音乐云、天伞盖、天衣浮云，花跟漫大家都懂花我们一般上拿来当供养祭的都很普遍。然后这边呢，就谈到说天音乐、天伞盖、天衣服，这个用天这样子的来讲的话，最主要是表达什么？清净心。清净心，为什么呢？因为天人呢，就是他们的定功很好，然后呢，加上心比较清净呢，才升到天上。所以修定的人呢，多数都是升天，禅定功夫。所以刚才我们讲说，有初禅天、2禅天、3禅天、4禅天。所以这里要表达的话呢，就是不只是我们说佛世界这里，就是这个异界异界里面的供养还包括
后呢，这些呢，添阴液、添伞盖啊，添种种香等等，最主要是要表达是以清净心来供养 ，OK， 好，然后呢，无香、烧香、墨香啊、如是等呢，这么多呢，这些香呢，有时候要表达的，一般上我们常讲说香啊，是有没有听过戒定真香啊？戒定真香，戒定真香，真的意思就是慧啊，戒定慧。那戒定慧呢，来供养佛，供养三宝，那是最好的供养。哎，所以呢，我们比如说现在大家呢有上香的习惯哦，上香的习惯，当你举香的时候呢，你们有没有念什么呢？都没有念啊。念阿弥陀佛而已啊。其实呢，当我们在举香的时候呢，我们可以举很简单，就是说供养十方三世一切诸佛、诸菩萨啊，或者供养十方三世三宝都可以。那有时候呢，我们在供养的时候就说，此一半香，就是说这支香呢，就是表达了我以修戒定慧的香来供养诸佛菩萨。以我个人修行来供养佛菩萨，那个意义又不一样了，明白吗？啊，所以呢，这些呢，有时候呢，我们就是要在生活上去应用，在生活上去应用的时候，你这样子的话呢，你会跟诸佛菩萨越来越靠近。OK， 啊，有这样的心，所以这个是要去训练的啊。OK。好，那这边呢，在接下来谈到说种种灯，书灯、油灯，那当然我们都知道呢，灯是代表光明，也代表智慧，所以今天要叫你们跟你们点一首歌，《盲眼的老太太》，啊，跟我们这个有关系，跟我们今天的课程有关系哈。所以呢，那这些说，这些啊，诸供养中啊，一一灯柱如须弥山那么多啊，灯油呢如大海水那么多，如是等。诸供养具常为供养，这些都可以拿来供养啊，全部都是属于供养啊。好，那么接下去的时候呢，他就要告诉你了啊，告诉你另外一件事情啊，这么多的供养具当中啊，怎么样？接下去大家读一遍。善男子，诸供养中，法供养最，所谓如说修行供养。利益众生供养，摄受众生供养，待众生苦供养，勤修善根供养，不舍菩萨业供养，不离菩提心供养。好，当我们在广修供养当中呢，诸供养中啊，法供养最。刚才有讲到嘛，用花供养，用香供养。用灯供养，对不对？这都是诸供养具。但是呢，在这么多的供养当中呢，法供养最，这个是最重要。那这个法供养是指哪一些呢？比方说，第一个就是叫什么？如说修行供养。第一个是如说修行供养。这如说修行供养的意思呢，就是说。你真正的在日常生活中培养我们的这个善根的，是培养善根的供养，所以是叫做如说修行的供养。好，比方说我想举一个例子，像安迪每一个星期五这里有活动，你就会煮凉茶跟大家结缘。你结缘的心态是什么？没有了，当他们是孩子这样子来煮凉拿来给他们喝啦。啊，是。所以呢，那个凉茶是供养具，对不对？就是供养具，用媒介啊。那现在呢，能不能够加上这个如说修行供养？加上这个，我不知道7种法供养，可以吗？可以吗？能够说以这样子的一个凉茶来结缘的话呢，属于如说修行供养，可以吗？怎么样呢？
培养善根嘛，对不对？培养我的善根，培养我的善根呢，就是让自己呢把心量也是扩大。原来呢，安迪讲帮助大家学会帮助孩子一样，就是一个培养这样子的一个善根，让心量扩大。然后呢，我觉得有一件事情哦，我们现在要学习供养的话哦，你每次来有没有供佛的？真是少了一件事情。我们有时候做供养做的也难，然后现在我们常常学习对佛的供养，所以以后呢，你来了之后，第一杯是供养佛的，对吧？我们就是说以这样子的一个供养祭呢，我说跟诸佛菩萨连线越来越靠近啊。所以以后你可以觉得小杯子就可以，然后供养佛啊，甚至呢，以后你们假如说有时候带什么食物过来哈，要跟大家结的，第一件事情我们要什么？一定要先供佛。这是要培养我们的自信善根的那个，就是我们表达我们对佛的恭敬。刚刚你说你礼拜也是对佛的恭敬，但是今天我有好的东西，我是供佛 ，OK 啊，所以就是培养自信，比如说修行供养啊，好，这是第一个法供养。然后第二个呢，利益众生供养。安迪的茶水有没有利益众生供养？有，让大家清凉，消除热气，对，这个也叫做什么？利益众生供养。所以呢，这个媒介供养跟法供养结合起来，才叫做圆满的供养。明白吗？要多这样子的一个东西哈。所以呢，当然我们讲说这个利益众生供养的话呢，有时候我们大家呢，每一个人呢都有一份工作，你把工作做好呢，也是利益众生供养。比如说教师老师们，他把他的这个教书的工作做好，他也是在什么利益众生这是要180%成为正式啊，你真的对教育小孩子的那种热忱跟用心其实这个也是在做什么呢？利益众生供养这样子。好，另外一个呢，我们讲说，我们像福利工作坊的理事们呢，都是在办活动接人来学佛，那就是让生命品质的提升，这个也是什么？利益众生的供养。所以呢，这是在人生的觉醒上下功夫的，这个也是一种OK 好，所以第二种法供养的话呢，叫做利益众生供养。第三呢是摄受众生供养。摄受众生供养的话，最主要的就是我们有善巧方便，能够接引人家，然后能够摄受人家呢来学佛，然后给他教化，然后甚至还要调伏。还要利益呢，还要成熟众生。那这些呢，我们能够摄受众生供养的话呢，一般上我们都讲说什么？真的是只有佛学会道场这个呢做的会比较多因为不只是说你用善巧方便来接引大家，然后接引了进来了之后呢，你还要懂得如何呢提升大家的生命品质，这个就是叫做摄受众生供养。然后第四呢，代众生受苦供养。这个呢，有时候不是这么容易做，代众生苦受供养呢，代众生受苦供养是说，人家有苦难，你帮他分忧，鼓励他，照顾他，这是最简单。OK， 人家有苦难的时候，你可以呢跟他分忧，鼓励他。那我们在这个十大愿王里面呢，有2个例子。第一个呢是一个就是说裴济公法师他当时呢自己有患上这个肝癌，那他这个肝癌呢是被通知说需要动手术的。那他动手术的时候，医生是讲说只能够50%，不知道这个手术动了之后呢，可以不可以再生命出来，不知道，所以叫做50%。那当时候呢，那个南济公法师他自己讲，他说，既然自己已经是到了这样子的一个地步这样的地步，就是说人都不免要一死，死归死，
但是呢，他就想到经典上的这一句话，就是说代众生受苦供养。他说我应该呢代众生受一切的苦，所以希望呢众生能够免除如我这般的受苦。因为他患这个病，他在受苦嘛，对不对？所以呢，当他自己在受这个病苦的时候呢，他就发这个愿，就是说希望一切受苦的这样的众生，就是跟我有这样子的苦众生呢，能够离苦。他就发这个愿，所以这个也叫做代众生受苦供养。当他发了这个愿之后呢，这个